这个最近的一段时间啊，看到了这个关于咱国内的签证中心，像北京啊、什么重庆各种好多地方签证中心，就是你网约的话，就是签证的时间，无论是就你预约嘛，系统已经崩坏了。因为我这边也申请家人嘛，过来团聚啊，包括这个相关的这些东西就约不上。然后昨天也看了相关的一些国内的留学机构也发了，包括呢小红书上也有人说，可能是因为上海领区。啊，有一些团签，就是什么，咱们浙江团呀什么的，咱就说浙江吧，啊，可能有一些问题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这现在网约就是一直约不上。昨天啊，我这边还有一个学生是博士，人家读博士的，就是他爱人读博士，然后就说申请他父母过来，家人过来嘛，然后就给我提供了一个国内的一个代办的一个微信。我一联系，跟我说什么呢？就是说。我内部有人，内部有人情况下呢，你呢如果光网约的话，就是这个预约签证时间，你呢就得花3000人民币。我当时想，我就跟他直接回复了，我说要不我说我其实我也可以干这个，真的，你要真像你这么说的话，因为他呢之前我们那个学生也介绍了，他这个人负责法国、西班牙，包括这个。意大利啊，这个签证的预约啊，包括其他的一些手续，而且他呢还属于那种在京留守的失地农民，要告状那种，给我乐死了。然后我听他说话呀，给我发那个语音留言嘛，我听那个话，妈人话都说不利索。所以说呢，咱现在就是签证，现在今年啊这个系统，现在我觉得可能它是暂时的，它下一步对于可能。团签也好，旅游签也好，包括探亲签啊，或者是这个申请这种团聚的这种，可能会跟咱们留学的这种区别对待啊，希望如此。因为现在咱国内这边这种签证啊什么的，据说是排到7月份了，但是呢，一直系统是崩坏的，所以说呢，也有一些网上的一些留言，包括无论是在任何那个社交平台。我觉得大家还是稍安勿躁，他肯定会有一套自己的方法会推动，会那个推出来，也就是区别对待嘛，这样的。